是什么声音啊？是手机发出的声音吗？不是那要找看看哦。是他发出的声音吗？听听看，是应该是他发出的。可是看起来连开关的按钮都没有啊。那可能要把它弄拼回原本的样子才可以吧。然后拼看看好了。好难哦。这是不会方块真的太难了，谁发明的啦？卡了，卡关了。转来转去都一个样啊。慢慢变整齐了耶。还是一样乱啊。我觉得好复杂哦，这个东西。好，剩最后了，最后了，快结束了。最后一点点了。有最后又这么难啊？好了，原来要把魔术方块排好，声音才能把它关掉啊。原来这是结合了4位 MP3 功能的益智魔术方块闹钟啊！没错，这10个闹钟哦，还可以把自己喜欢的歌曲输入成为闹铃耶。目前限量抢购中，还附赠，现在买还附赠教学录影带哦。